取生姜30到50克，捣烂取汁为1份，再加蜂蜜4份，即为1日成人量儿童酌减。按此比例混匀于碗中，在直锅内隔水蒸热约10分钟，早晚2次分服，连用2天。风寒或虚寒咳嗽、落稀白痰或少痰、咽喉发痒或咳嗽夜甚，无论新酒咳，凡见上症症均可用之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